这是一个铜铝叠在一起进行焊接，厚度呢是0.8，电流我们开到10。这个演示呢，相当于一个电池的耳机去焊接的一个效果。因为铜铝导热性都比较快，如果说使用其他的焊机，它导热性太快，会破坏锂电池的一些基本性能嘛。用我们这个焊机就是热量控制的非常精确，它几乎没有多余的热量。焊完之后的话，这个温度也是非常低，直接可以用手去触摸这个焊道，不会很烫的。焊道成型呢也非常美观的。Beneath the bed before you go to sleep. Keep on my shine. We'll surely get burned if you reach out and touch. My mind is a